識字有方法。和，左右結構，左邊和像稻子，右邊口像嘴巴。配和平及要地球的畫面，表和平、和諧。這個字就是和。眼，左右結構，左邊目像眼睛，右邊近，表讀音。配眼睛圖案，指人的眼睛。這個字就是眼。睛，左右結構，左邊目指眼睛，右邊清，表讀音。配眼球細節圖，專指眼球，常和眼搭配。這個字就是正。獨體字，可拆成和杆，像拿工具。配正午太陽遮陽傘的畫面，指中午。這個字就是午。正，獨體字，中間指像腳，加橫畫表不偏。配整齊書架，表端正、正直。這個字就是正。球，左右結構，左邊黃，表圓潤，右邊球，表讀音。配足球圖案，指球形東西。這個字就是球。總結，學會漢字。和加口，眼，目加近，正，目加清，午加干，正指加橫畫。球，黃加球，除，戚加餘。